用数字看台湾，掌握最新财经脉动。各位观众晚安，我是谢金河，欢迎再度收看本周的数字台湾。我们来看，在过年的这个最后一天，那么美国总统奥巴马那么邀集参众两院，在国会呢正式面对财政悬崖的问题。美国解决了财政悬崖的争端，那么也造成全球股市在最近两个交易日呢大幅度的上涨。我们看到在道琼指数的部分呢，在封关日大涨 166.03， 那么在1月2号呢又大涨 308.41， 连续两个交易日美国的道琼指数大涨 474.44， 而包括 S&P500 包括纳斯达克两天之内涨了 151.95， 美股大涨也造成全球股市呢在2013年的开端那么开始全面性的大涨，全球股市呢都出现欢欣鼓舞的景象。这是我们看到在美国财政悬崖当中啊，这是在开年之初啊，我们看到各报都有很显著的这个篇幅啊去报道美国的财政悬崖的问题。那么现在这个财政悬崖呢大致上先解决了美国的初步的难关。国内的问题来看呢，那么在金溥聪回到台湾之后，他也特别提到马总统的他开始从谷底反弹，那么包括台湾的出口呢慢慢转趋乐观，那么也是让大家呢对未来的一年啊开始有一些啊比较乐观的期待。那么台湾会不会真正开始从谷底来回升，我们来稍微回顾一下。2012年啊已经结束了，2012年结束之中啊，全世界的 MSCI 的这个指数啊是上涨 16.9， 这 16.9 是全世界股票市场平均的涨幅。而在如果以个别国家的上涨来讲，委内瑞拉上涨 305% 是最可怕的，另外土耳其呢涨了 53.8， 那么它也是可圈可点。亚太市场当中呢，我们看到泰国涨了 35.8， 菲律宾涨 35.4， 这两个是相对的比较领先的国家。另外我们也看到包括印度呢在今年上涨 25.6， 还有呢在涨幅超过 20% 当中啊，在日本的股市今年涨幅达到 22.9%， 那香港达到 23%， 这个都是啊相对比较出色的。我们看到在日本的日经指数啊在今年是从 8455.6， 那么现在涨到最高 10433 点，那么在过去一段时间日本的经济呢都是大家看衰的国家。那么日本在12月呢它的日经指数啊单月大涨949点，这是在日元贬值当中啊所看难得看到的日本股市大涨的一个景象。今天我们要特别谈的日本跟韩国啊都在关键性的转折点上。那么在亚太市场当中呢，我们可以看到在除了这个东协国家表现出色以外呢，那么韩国去年涨了 9.38%， 而台股呢去年上涨了627点，那么指数涨幅是 8.87%。 乍看之下台湾表现不错，但是呢台股在亚太市场我们是倒数第二名，我们只赢了中国大陆的上证跟深圳的股市。那么大致上的看到上证在去年一年是最后12月呢它也拉出了长虹，涨了 16.4%， 那么造成全年的上涨 1.59%。 台湾呢是只稍微领先的中国大陆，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台股的 8.87 跟全世界的平均的 16.9% 呢还是有一段差距。另外我们如果把这个2012年结束呢回头看看，在全世界的相关的商品或是在金融资产当中啊，我们看到过去一段话大家都觉得债市优于股市，但是呢我们在去年一年当中看到全世界的这个债券的殖利率的这个上涨呢，债券的如果以美林的这个编制的债券指数来讲，它全年上涨 5.73%， 这 5.73% 跟 16.9% 呢相去甚远。换句话说呢2012年是股市优于债市的一年。另一方面我们看到全世界大量印钞票，但是呢相关的商品相对来讲表现是比较不出色的。我们看到油价大概涨了 0.54%， 那么等于是北亚布伦特呢从 110.9%， 那么最后是在111.5块，那么油价相对平稳。黄金在连续涨了12年，那么它在2012年呢全年上涨 6.3% 左右，那么金价是在连续上涨之后呢极其高了。另外我们看到商品的在 GSCI 的这个商品原物料的行情当中啊，在过去一年是
小幅上涨 0.1%， 而如果用美林的商品指数来看呢，它是下跌 0.5%， 所以换句话说呢，大致上原物料是比较平稳的。另外美元指数在过去这一年是下跌 0.5%， 所以美元指数啊是走低的。大致上这是一个目前全世界的一个发展的态势。那么在今天的这个节目的单元当中啊，我们要特别来看看在日本的安倍晋三重新回任首相之后呢，也包括南韩的朴槿惠，那么当选南韩的大统领，我们看到在这两个国家呢，他们都是开始改变的权力结构，而这个改变到底对未来的亚洲的形势呢，会造成多么大的影响，这个是今天我们要讨论的最重要的重点。那么在最近一段时间，我们看到日经指数啊表现非常的强劲，那在日元呢是在2012年最低从 76.16 呢，最后是到宏观的时候是 86.86， 那么在2012年呢，日元已经跳上了87了。那么这个87啊，对日本来讲非常重要的关卡，我们都在看日本会不会在安倍晋三所强力主导日本迈向强国经济的发展当中啊，日元是从90或到100，到底有没有这样的一个可能性？那最近一段时间，我们看到日本在过去的10到20年当中，我们看到有一些啊日本非常出色的公司啊，现在股价创历史新高。第一个是 Uniqlo 呢，它的股价一路上涨，现在来到21,970块日元。另外呢，工具机的 Fanuc 呢，股价涨到16,030，那么都是啊创下历史新高。而最近一段时间，我们看到日元贬值之后呢，丰田汽车从2,330块日元呢涨到4,105块日元，那么这个都是啊在日本产业当中啊现在开始产生了一个巨大的转变。韩国现在在朴槿惠当选之后呢，那么朴槿惠邀集韩国大企业呢所有的董事长去开会，那么到底他未来的经济政策或韩国未来的政策导向呢，我们今天特别邀请到一直一生啊研究韩国，那么大家对他非常尊敬的我们老牌的教授林秋山林教授，林教授好。哎，主持人好，各位观众大家好。另外我们年轻的新秀是政大的国际关系研究中心的亚太所的所长蔡所长，蔡增加蔡所长。是，主持人各位观众大家好。好，我想这个我们今天就从这个亚太形势的改变，我们如果按照这个先后顺序来讲，请蔡所长你先谈谈日本好不好，我们再来请我们林教授来告诉我们朴槿惠的当选对韩国的冲击。那这一次影响比较大是安倍的重新回任，是安倍在小泉之后他是当了日本首相，但做一年之后呢他就请辞下台，人家都觉得他是绕跑首相哈。那这一次我觉得他重新再来，威力应该会不一样哦。那日本在这一次他一上来之后呢，还没上来日元就开始大幅贬值，这个贬值啊对亚太的情势来讲我想是指数体大的发展，所以先请你谈谈安倍这一次到底他是短命还是长命的哦，你怎么看？我觉得这一次要看那个安倍他是短命还是长命哈，就是说我们可以看到说这一次安倍的哈他的一个上台哈，其实跟之前他在2006年的时候呢，其实有很大的一个不一样哈。那我们知道说这一次安倍他上来，他面临的一个是什么？我们知道说中国大陆在去年哈追超越了日本，成为世界上第二大经济体。那日中的一个整个经济实力的一个反转哈，其实让日本产生非常大的一个集体的一个焦虑感哈。所以在这种情况之下，安倍呢他提出他必须要去壮大他自己的国内的经济，如果日本的一个经济他没有壮大的话，整个的一个整体的一个日本的一个国力他没有办法起来哈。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就是说安倍他这一次的一个这一次他主导的就是说他把日元哈日元的一个贬值，然后一个宽松的一个货币政策，当然最重要的一个目的他就是要把什么把日本的一个整体的一个国力带上来哈。那刚刚主持人讲到的就是说安倍他是会不会是一个短命的首相哈？其实安倍他上来的哈，他的蜜月期并没有太长哦。在今年的一个7月，日本就要即将要举行参议院的一个选举。这参议院的一个选举呢，就是对安倍上台的一个主要的一个什么一个期中考试哈。所以安倍必须要在今年7月之前，他要必须要有一个具体的一个成果出来。那当然，这个具体的一个成果出来，在经济上的一个表现是可以让人民有一个更大的一个什么，就是有一个更大的一个有感，所谓的有感，所谓的一个感觉了哈。所以我觉得是说，这也就是说，安倍他上来之后，积极的去干预中央银行的一个汇率政策，然后让日元的一个贬值，因为我觉得汇率的一个贬值呢，对于整个的一个出口跟企业，它的带来的一个效应是最立即的哈。所以我觉得这是安。
安倍他之所以会来去操纵汇率，然后来去让日元贬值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原因了。是，好。那另外还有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因素，就是说，就是安倍他的一个什么汇率的一个贬值政策，然后还有他的一个宽松的一个货币政策，对他的国内经济会造成什么样的影响？那这个是一个两面刃的一个状况哈。所以安倍他在一个汇率的一个整个一个贬值的政策上，他怎么样去得一个平衡点，也是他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地点。是，好，我想我们蔡所长刚刚告诉我们，其实安倍这次上台，我有个感觉哈，就是说，我看大陆很多媒体，包括中央电视台，包括大陆的很多的评论啊，对安倍都不是很友善哈，充满了敌意哈。那大家都觉得他上一次就做不好，这次再做也不会好太难，好到哪里去啊？那尤其我看对麻生啊，麻生这次当副首相哦，那他金融经济大权抓到一把抓哈，那我觉得他也认为说啊，上次这种宽松经济啦、印钞票啦，在麻生已经是所有手段都用尽了，这两个人在一起大概干不了什么好事了哈，所以大家一起不高。不过我是觉得说，在目前这个情势来讲，上一次小泉下来做，因为小泉威名在外，他也是在过去几年他做得很好，所以接他的人都很累。但是这一次我想日本已经很惨了，这个很惨当中我觉得有一个很大的变数，就是美国的在背后的加持，也就是说在1980年代日元，我记得广场协议那个位置是263.5，他一路升到75块多，这个一个国家一个币值升成这个样子啊，你不惨都很难，因为他用经济的手段让日本变成他原来日本第一，最后呢日本慢慢就没力气了，没力气之后呢，现在回头看日元突然在这一段时间比较特殊，全世界的币值货币没有大幅变动了，只有一个变得很大，叫做日元，所以这个日元在这边这么大的贬值啊，我觉得比较厉害的就是这个贬如果没有美国在后面的加持，我看是不容易的，所以美国跟日本的结盟，包括在这一次的钓鱼台，日本突然跑去要买这个岛，本来没事的，突然之间有这样的一个转变，我觉得那个都是啊，在美国亚太战略开始改变一个非常重要的讯号。所以这个讯号，我觉得我们等一下回来，我再请教蔡所长来看，就日元，我们到底怎么来看它？因为这一次的日元，我觉得跟过去的任何一个阶段呢都不太一样。那日元的这个贬值啊，一定会对亚太造成非常重大的影响。我们先请林所长来告诉我们，在这一次朴槿惠啊，这个打败了文在寅，他等于就是李明博的这个派系打败的那个卢武铉啊，有点这样的味道了哈。但是对朴槿惠来讲，因为上次李明博要选，2002年李明博从这个现代建设当董事长，到了这个首尔市长，那后来到2007年的时候，他跟朴槿惠党内竞争啊，些微之差打败朴槿惠嘛，对，所以朴槿惠啊当韩国总统其实就差了一届了，那现在来讲他们两个算拍档，那对朴槿惠来讲他有点就是上次应该就当了，他一直到这一次嘛，对，那这一次他的当选，我想经过5年的准备，他会不会做得更好？还有朴槿惠的担任美这个韩国的这个总统啊，对未来韩国政局来讲，你有什么样的观察？这个朴槿惠，您刚说是他多了5年的准备，其实我常常说他是准备了10年，他经过长期间的准备，因此他很深入民间，他是一个脚踏实地的人，他努力反省自我，他努力学习，我觉得他是这样子的一个人。那么因此他这次当选以后，他在还没有就任以前，他都已经有几个做法，大动作，大动作，我们可以看得出来的。第一个，他宣布新的政府将不会再辅导这个大财团，对，而是要以辅导中小企业为一个重点，这个是第一个。第二个，我们再看看他最新发表的这个接受委员会的这个名单了，150个这个名单里面呢，当然网罗过界，但是其中不乏反对他的人士，不乏在过去没有跟他合作的人士，但这个他都能够把他接受进来，表示他所宣示的，他要让这个国家国民大团结，是这个这一点，他最少也在往前面做了，是那么另外呢，他也注意到这个怎么样子的来加强这个弱势团体的这种福利的问题，这个减少协会的问题
啊，来让人民有一个比较幸福的生活，这个大概是